Hello，大家好，这里是兰姐说电影。今天给大家聊一个小伙儿把小花变成宠物精灵的故事。小林是一名学渣，考试的时候都不忘跑出去玩游戏。他最近沉迷一款叫做《宠物精灵》的手游，这是一款虚拟游戏，抓到一些小精灵就可以收到游戏里。这天，小林拿着手机在抓宠物精灵，找着找着就到了厕所里，正好校花阿如从里边出来，他以为小林是变态，拿着手机偷拍。接着小林手指一滑，阿如竟然变成了一个宠物蛋。小林一脸懵逼，赶紧跑回家。回家之后，刚把蛋放到地上，它就飞快地长大了。接着蛋壳破了，满身是蛋液的小雪出现了，还称呼小林为主人，这简直不要太爽哦。小林看着阿如身上满是蛋液，于是带她去洗澡。清理干净之后，小林就带着阿如去参加考试。小林想让阿如帮他作弊，正好这时阿如恢复理智，还直接告诉了老师。在实验室里，小杰把很多同学都变成了宠物精灵，让这些同学帮助自己作弊，所以才能每次都考第一。不过控制同学的时间有长有短，各有不同。小林觉得小杰这样做是不对的，但是小杰不这样认为，很快两人起了争执。班主任看到后，不分青红皂白的就批评了小林一顿。阿如却不这么认为，他虽然知道小林学习成绩不好，但是从来不会欺负人。他前去安慰小林，正好这时又出现了一个宠物精灵。小林想要抓住他，不小心又把阿如变成了宠物蛋。小林带阿如回家，这时小林通过分析知道，只有小杰和自己可以捕捉宠物精灵，其他人都不知道。而蛋在孵化的过程中打碎了，同学们就可能会有危险。接着小林看到了镜中的自己，他试着对着镜子划了一下手机，没想到竟然真的出现了一个身穿黑衣的小林，这个就是小林的影子。小林对影子下达了认真学习、考试年级第一的命令。第二天学校就开始怪事连连，先是墙上出现了红字涂鸦，接着同学小飞被扔进了垃圾桶，老师很快报了警，同学们开始人心惶惶。警方看了监控录像，发现小杰和小林都有嫌疑。小林正好听见，飞快逃跑。接着小杰找到小林家，两人决定一起联手。小杰控制了几个女生，让他们帮助两个人混进学校。小杰和小林经过一番乔装打扮，成功混入学校，找到小飞。接着两人得知影子出现的时候手机会失去信号，两人开始寻找影子。小林找到影子，让他停手。影子说自己所做的一切都是按照小林的想法来的。小林说，我明明只是让你考个年级第一。影子却说，除掉成绩比你好的，你就会成为年级第一。接着影子跑掉，还抓住了阿如。小林担心阿如出意外，连忙赶去营救。影子这边正准备动手杀死阿如，还好小林及时赶到。他想收回影子，但是影子有了自己的想法，还妄想取代小林。既然不能和平解决，那就只好用武力镇压了。小林和影子扭打在一起，可是小林根本不是影子的对手，眼看小林就要被影子杀掉了。阿如拿起手机划了一下，小林变成了一个宠物蛋。影片到此结束。这部影片的脑洞非常清奇，结合了游戏和宠物精灵。如果真的有这款游戏，你最想让谁做你的宠物呢？欢迎大家留言分享哦，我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